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 2.6 复刻角色曝光，白嫖毁灭星光锥，冰毁灭成女新机制来了， 2.5 卡池抽取推荐，平民玩家抽取规划来了，飞过来不是最优选。星穹铁刀 2.5 卡池越来越近，除了新五星角色飞霄灵莎即将登场外， 2.6 卡池的新五星粉毛少女乱破的例会也已经公布。对于这位忍者风的少女，各位开拓者们是不是也都非常的期待呢？而说起后续卡池角色等相关消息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就是各位开拓者们比较关心的 2.6 卡池的相关消息了。 2.6 卡池的新五星角色就一位，也就是官方公布的乱破。复刻角色的话，虽然之前有消息提到杀金真理医生希尔银狼刃会复刻，不过并没有确定在 2.6 卡池，也没有黄泉登场。还是那句话，毕竟是网传的消息，不保真，随时都有变动的可能，大家看看就好。而之前提到的在 2.6 版本中会有三款新光锥登场，分别是至时丰饶、毁灭光锥。就目前最新的消息来看， 2.6 新丰饶光锥是通过抽卡获取的，新毁灭光锥则是活动获取的。看样子丰饶光锥大概率是给零杀的，毁灭光锥倒是有可能和后续卡池登场的庭云有关了。说起庭云，就要提下后续卡池角色登场的安排了。据说在2月6日之后的五星角色是星期日 SP 庭云，也是目前说法比较多的。而后续也会有新的机制场地召唤物来袭，场地召唤物可以独立释放技能，也可以被敌方攻击。早期消息中提到的阿格利亚即将加入战场，而说起阿格利亚的命途，可能是冰毁灭成女，有着和静流相同的仪器，估计登场起码得到 3.0 左右了。当然了，版本跨度大，保不保真就不知道了，各位开拓者们还需理性观看哈。星穹铁道 2.5 版本的前瞻直播已经过去了一段时间，新五星角色飞霄灵莎也即将登场，同时复刻的五星角色还有卡夫卡、黑天鹅、知更鸟、托帕。而说起 2.5 卡池角色抽取规划，也是很多平民玩家比较关心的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要说的就是 2.5 上半卡池的飞霄了。就目前来看，飞霄绑死了追击队，在抽取泛用性上并不是太高，而且对于知更鸟是刚需，对于想玩追击队的玩家可以考虑抽取，但需要注意的是追击队的成本较高，平民玩家资源不够的情况下还是谨慎抽取。然后就是 2.5 下半卡池登场的新五星角色灵莎了。灵莎作为机制优秀的火系丰饶角色，在回复生命值的情况下，还有着击破队增益的提升，也是加拉赫的上位替代角色。对于玩流银超击破队的玩家而言，灵莎还是非常值得抽取的。而说起2月5日上半卡池复刻的知更鸟、卡夫卡、黑天鹅这三位角色，其中知更鸟是功能非常全面的辅助角色，搭配飞霄极佳，想抽飞霄的玩家知更鸟也是必须拿下的。卡夫卡是 DOT 队的核心，随着娇秋的加入， DOT 队也得到了提升，也是玩 DOT 队必抽的角色。黑天鹅的话主要是搭配卡夫卡使用最佳。至于 2.5 下半卡池复刻的五星角色托帕，托帕作为依托杀鸟的一员，在追击队体系有着非常不错的表现，而后续飞霄登场搭配托帕也非常不错。总的来说，对于平民玩家而言，都没有的角色优先抽取灵命知更鸟，其次灵莎、卡夫卡、黑天鹅、飞霄、托帕。所以说各位开拓者们的星穹是不是都已经准备好了呢？